各位好，欢迎收看《凤凰大视野》。味道常常用作来比喻人生，五味杂陈，缺其一便不完整。同样，一座城市的气质也可以从味道中窥得一二。所以有人总结说，一座城市有多甜，城市中的人所经历的酸苦辣咸就有多重。炊糖在香港至今已有300年的历史，最早是戏棚外的玩意儿，孩子们看完戏就会到门外挑选自己喜欢的糖制公仔。现在想要再看到炊糖的手艺人表演，就只能到像这样的市集或者传统庆典活动中才能看到。他叫钟彩云，在他60多年的时光中，有1/3的时间都在做糖师。认识他的人都喜欢称呼他为糖姨。我细个嘅时候咧，都中意用泥啊，猜啲鹅仔啊、鸭仔啊，整下啲茶果食啊。我好喜欢做嗰啲好得意嘅嘢嘅。我有个阿叔做紧，佢屋企人咧就唔想学，我对佢好有兴趣，我咪佢教我啦。2009年，钟彩云开始拜师学做糖。在这之前，他做过保安，做过制衣，也在街上摆摊卖过柠檬干。那个时候能学到一门手艺并且挣些钱，对于钟彩云来说太重要了。最难最辛苦就是要受得热咯，佢个热度是好热嘅，辣到成手都是好多泡啊，都想放弃不学噶啦。就一嚟又想賺啲家計啦，我都克服嗰啲困難啊，堅持下去啊。注入食用色素的麦芽糖要通過加熱才可以捏出形狀，控制火候是最關鍵的。時間太短，糖沒化開，而時間太長，糖就會變稀，無法下手。经过加热的糖要迅速将它捏出形状，因为一旦冷却下来就又会变硬变脆。不到3分钟的时间内，利用双手将糖块搓转捏，然后做出形状，是手艺人的掌控之道。小小的一块糖就这样在时间和速度的较量中转换成了几代人儿时的彩色记忆。講起第一次就好困難啊，好苦啊！我係第一次一出嚟做就係喺長洲擺檔嗰、那個天后誕嗰啲戲棚嗰度做，嗰啲糖咧擺低做好耐，佢會生水啊，生咗水會赤達達啊！咁我話唔識得話全部掉咗佢，去換嗰啲新嘅唔識得喎，就攞嚟去用喎、啊，哇！用嘅猜嘅都會黐手啊，黐住個手唔甩啊！咁點算咧？師傅唔喺身邊啊，啲同學仔個個撈埋嚟話要吹波波。哎呀，都未阿姨喺度吹我，我話：哎呀，未得啊，唔好意思啊，你等一陣啦，你等一陣啦。咁結果咧都唔得，結果咧我要全部換曬佢，掉曬嗰啲舊糖，攞翻啲新糖加入去。咁先至成功。唔好意思，大獎嚟，大獎。你咧要呢啲啊？我 check 下，我 check 下。你要呢啲？好啊。多謝啊。今天在740多万香港人当中，吹糖师傅只有3个人，而钟彩云是他们当中唯一的一位女性。她的师傅在退休时，把自己的全套工具都留给了糖姨。从那时起，40多岁的钟彩云带着制糖的木箱和招牌式的笑容，总会成为市集中让人们印象深刻的一道风景。即系最紧要系自由啦，卖花生糖、柠檬干嗰啲咧，冇吹糖咁高兴、咁开心嘅。只要咧我个工作咧系又赚到钱啊，又开心啊，咁样咯，就好中意啦。上个世纪80年代，
钟彩云和丈夫在香港结婚，养育了两个儿子。二十多年前，他们搬进了现在所住的这套公屋。一直从事家居制作，负责家中主要经济来源的丈夫，在一开始是极力反对钟彩云做一名职业堂食的。初头做嗰时候我都唔系几中意嘅，因为咧喺呢个香港社会里边咧，你做识咗咧都冇乜作用。咁啊，香港呢啲咁嘅炊堂咧系似乎不好少啦，又冇地方可以俾你去表演，系嘛？咁啊喺家里入边咧就系凑十蚊仔，咁啊十蚊仔大咯，咪出嚟社会上工作。初唔支持我噶。啊！望都唔望我，睇都唔睇我，好反對我嘅。咁你冇工作經驗嘅，你唔知道喺呢個社會上係點樣做噶嘛，係嘛？佢唔同意我做，我咪自己慢慢做咯。做唔嚟咪又第日做咁咯，自己做到幾多幾多咯。你做擺檔嚟講，唔係話日日咁好生意咁，有時你嗰日唔好生意，即係冇人嚟玩啊，或者天氣唔就你啊，嚇、意思天氣你又落雨咁，冇乜人出嚟嘅時候啊，做咗成日嚇、又冇收入嚇，咁啊開檔賺到少少積蓄啊，咁啊維持你啊年紀大嘅時候使用嘅啫嘛，啊！退休金就冇噶啦，我哋都佢反對我，咪由得佢反對咯。我認為自己做得啱嘅，我就堅持落去咯。2014年8月的一個週末，唐姨回到家時，沒有帶回隨身的工具箱。見到丈夫後，眼淚卻止不住的流。后来丈夫才知道，那天妻子在旺角行人专用区摆档时，被食物环境卫生署的工作人员以阻街和无牌摆卖为由没收了工具箱，并且罚了款。失去了师傅留下来的工具箱，对于钟彩云来说就像失去了一位亲人。在这之后半年多的时间里，没有收入的唐姨每天也就只能望着家里的唐制公仔发呆。翻到嚟屋企喺度，好傷心嚇，冇曬啲架撐咁，第日點樣開檔咧？咁樣咁咪唯有自己想辦法去自己製作啲架撐出嚟咯。看着妻子消沉的樣子，丈夫開始憑着記憶重新為唐姨打製了一個金屬的工具箱。這個重新複製的箱子，除了更方便攜帶，还在原来只能放三种颜色的基础上多增加了两种。丈夫默默安慰妻子的举动，让钟彩云再一次流下了眼泪。佢都做咗几日噶，又要买料啦，都做拎个箱咧，但相当困难嘅，都俾佢谂得到，做得到，我就好佩服佢嘅，我都赞过佢好多次，好多次嘅，即系啊，我睇唔出你会识做呢个架撑喎。咁啊，佢成功做起咗俾我，我就好開心啦！我咪有得出嚟繼續我嗰啲手藝咯，好多謝佢。現在每隔七天，唐姨就會繳上220元港幣，去申請臨時食物製造廠的牌照。有了这个牌照，在街市中摆档就算合法。丈夫向妻子学了一些简单的制糖手艺，只要他有空，也会帮妻子一起摆档。系嘛，年纪咁大都唔做得呢样嘢，靠呢啲玩呢个糖公仔啊，咁样出嚟摆下档，咁啊当系开心下。你自己中意玩嘅，咁啊咪繼續玩落去咯。玩到你自己唔做得啦，咁啊咪傳授俾下一代咯。我而家有5隻色，我哋已經有進步咗噶啦。以前啲師傅咧就冇我哋而家咁多個花款嘅，嗰啲公仔花款啊，又自己自學、自己創作嘅又好多啦。吹波波笑呵呵啊！我哋個口號就係。
这里是香港的一个离岛，从港岛的中环码头乘船出发，只需要30分钟的时间。每逢假日，很多人都会选择来这里度假，整个小岛便格外热闹。据说清代乾隆年间，长洲岛上爆发了一场瘟疫，人们向神灵祈祷，希望可以驱赶病邪，并从惠阳请来北地神像出巡打礁，随后疫症就消退了。从那时起，每年的农历4月初8，岛上的居民都要举行一场盛大的太平清礁活动，直到今天已经持续了241年。这是2017年长洲太平清礁期间拍摄下来的场景，排队的游客都是慕名而来的，他们都希望能在盛大的节日中买到平安包，寓意着自己和家人的平安。咁嗰阵时做咧，啲平安包咧就系冇而家咁多人嘅，系啲人做嚟拜神嘅啫嘛。而家平时都有人买噶，平时一个假期咧，我哋中國嘅同胞啊，我哋香港嘅遊客啊，咁啊個個都嚟揾，所以我而家就平時都有得做啦。他叫郭景全，今年67歲，土生土長的常州人，是這家餅店的老闆，做平安包已經超過了40年的時間。我20幾歲開呢間鋪頭。咁啊，當時我舅父就已經發展咗咧，就開咗個餅店喺長洲。咁啊，喺佢嗰度咧做咗2-3年到啦。咁自己就有啲上進心咁樣啊，就好想話出嚟自己揾食。嗰陣時20多歲到啦，香港買啲舊嘢，買啲舊嘅焗爐啊，舊嘅餅盤，而家都轉曬啦，已經幾十年唔用得噶啦。咁啊，嗰陣時好少錢嘅咋，咁啊走去做下就走開咗呢間鋪頭。那个时候，平安包除了拜神，最重要的用途就是做山包。在太平清礁最后一天的零时，人们在锣声敲响后蜂拥爬上平安包做成的6米高的包山，他们相信抢到了最多和最高处的平安包就会获得福运，保佑家宅平安。为此，岛上的每一年都要专门从香港请来师傅制作上万个平安包。嗰陣時應該我都係20多歲，做我就好想做生意啊，進取啲。當地嘅嗰啲而家叫所謂叫主席啊，我阿爸咧就走去叫佢同佢熟啊，大家街坊走去點咧？走去自己做10幾個平呢啲咁嘅平安包、包山包啦嚇，做嚟送俾嗰個負責人，就同佢講：喂，我個仔喎而家自己做鋪頭咧。好想做下平安包，你不如今年咧唔使喺香港請師傅啊，費事請人落嚟做。嗰陣時就不如咁樣俾我哋做啦，自己後生心紅啊，想學人做，咁啊叫我阿爸出馬啦。真係叫到嗰年咧，就做6000個平安包。照片中的人叫郭玉田，2016年，也就是拍攝這張照片的時候。他正供职于一家金融机构，年薪超过100万港币。我而家喺呢度咧做咗应该大概3个月左右啦，系啦。我爸爸其实佢唔支持我噶，我觉得点解我要咁大嘥咗出面嗰、那个前途啊咁样？直到今年啦，我觉得唔得啦，咁样我真系想做啲嘢啦，咁样咁我就真系把心一横。去安排辭職，係啦，其實都冇傾啊，我係先斬後奏，我辭咗職先同佢講。郭玉田是郭景全7个子女當中最大的一個男孩，今年35歲，也已經是2个孩子的父親了。2017年，郭玉田脫下穿了10幾年的西裝，一頭扎進餅店的後廚，開始系統的學習平安包的製作和店面的管理。其實我就
我就冇乜鼓勵佢做啦。咁辛苦，呢啲工啊，即係實在太辛苦。但係而家好啲，而家好啲，有機器幫手，日日都企，走嚟走去企，朝頭早五六點起身，每一年都，每一日都係咁。咁啊，但係佢自己話中意嘅，咁我都從旁協助下佢咯，幫下佢手啊。因為我亦都同佢講過，我都咁上下年紀啦，冇辦法做噶啦，都要放手。一係就唔做，一係就誒頂俾人。我估計咧，佢自己諗下諗下咧，做做下佢可能咧唔想嘥咗我個心血啦，做咗幾廿年。这间店铺对于郭景全来说有着特殊的情感，因为曾经的一段时期处在人生低谷的他，就是在这里重新认识自己，也重新认识了家庭。以前后生野性咧，搵到钱咧就搵几多就去赌，搵几多去赌，成日去赌钱，冇乜心机做生意啦。咁啊，个老婆啊诈刑啊，喺铺头做嘢咁啊，发脾气啊，闹交啊。咁啊，又忙啊，咁啊，後期咧就離咗婚，一個人生都生埋間鋪頭，一兩年都好似直頭唔做生意，又唔做嘢，好似廢人咁周圍啊。所以我就就住第二班，等佢啲火就快啲，唔會窿我即刻出噶啦。喺我細個嗰陣時咧，咁啊未懂事啦，叫做係仲係可能小學、中學啊，咁我就覺得。點解我爸媽離我阿爸爸媽媽離婚咧？咁樣我覺得哇，好似晴天霹靂咁樣。我亦都好羨慕其他啲朋友啊，會有阿爸阿媽咁樣啊咁樣。咁啊，直到越嚟越大個啦，開始覺得自己有家庭啊，咁我開始覺得原來佢嘅問題，但我亦都唔會話怪邊個，因為始終係佢自己行嘅呢條路啦，咁樣。咁當時離咗婚，自己都好落寞啊，即係都戇居居咁。佢而家同我捱咗廿幾年喺度都，佢又信得我過，知道我又冇去賭啦，佢又唔會控制我，出一份糧俾佢又幫助我買樓啊，買間嚟住啊。為咗呢間鋪頭而我重新企翻起身，咁我都係靠呢間鋪頭最重要。父亲告诉儿子，开饼店并没有诀窍，就是用好料，认真做。就像自己的人生一样，路要一天一天的走，平安包也要一个一个的做。郭景全很感谢儿子愿意继续守护这家店铺，他说现在孩子回来，又有太太协助，自己可以舒服一点了。郭玉田告诉我们，他给自己3年的时间，希望把父亲经营了40年的店铺做成一家百年老店，发展成企业。然而父亲最大的愿望就是不想儿子太辛苦，一切平安就好。位于香港屯门的这家购物中心是钱宝信工作的地方。阿姨你好啊，方姐。65岁的钱宝信，一周的时间中有6天都是在这里度过的。
喂，點啊，師？你好，你好。如果從二十幾歲開始算起，錢寶信做奶茶的時間已經超過了三十年。最低層就送外賣開始啦，咁啊有陣時冇外賣送咧，就喺呢個餐樓啦，幫手做下其他嘅嘢咯。我第一次接觸沖奶茶嘅時候咧，就要經過沖俾師傅飲，佢覺得都滿意嘅，然之後咧再叫我埋位咧，先至學沖奶茶。咁啊，轉轉間咧，我都沖咗二三十年。當初咧，我覺得都係一份叫做揾食啦。咁啊，由嗰陣時開始咧，我好刻意去研究，去點樣沖好一杯奶茶，係代表香港性嘅。在这座城市中，约有七千家茶餐厅，每天有250万杯奶茶被饮用。在这家茶餐厅，平均一天要售出1000杯奶茶，也就是说，小小的一杯奶茶，它的品质直接影响着茶餐厅的生意。钱宝信说，每天最具挑战的工作就是追茶，因为要根据不同顾客的要求调整奶茶的口感，又不能让客人等太长时间，即便这样，他也不愿意随便对付着交出任何一杯奶茶。17世纪初，斯里兰卡和中国内地的红茶都要经由香港转口，红茶也就成了码头工人们在休息之余的饮料。那个时候，英式奶茶被当时的殖民者带入香港，作为上流阶层的一种时髦饮料，苦力们也都模仿着上司在喝奶茶时加入牛奶。渐渐的，港式奶茶变成了码头茶档的主角。我哋都係咁樣睇嘅啫，即係淨係有個圖啊，識唔識車啊，成啊咁樣嘅。佢唔係㗎，佢影埋幾多條行車線俾我哋㗎。所以我覺得國內咧，即係嗰啲科技進步喺香港好多，人哋都有咩啊？嗰啲咩微信支付，係啦，微嗰日個客運電話就搞掂，係啦。國內真係好犀利啊！勁啊！香港是中西文化交融的美食天堂，在钱宝信眼中，奶茶却是最能代表香港的。他说，从小喝到大的奶茶总透着些许亲切感，也正因如此，钱宝信做奶茶一做就是将近半个世纪。即过马路去，唔使，哦，呢度，留俾你落啫嘛，门口落得啦。1952年，在中环一家靠近码头的茶档里，老板将煮茶的大壶换成了小型的铁柄手壶。后来他还用棉布做成滤网，把茶叶放在里面，再挂在壶口反复冲泡，这样就减少了茶叶浸泡的时间，冲出的茶也就没有了以往的苦涩味，加上淡奶和糖之后，变得更加香滑。因为滤网在红茶的浸染后很像女士尼龙丝袜的颜色，所以码头工人们都叫它丝袜奶茶。
钱宝信家里的厨房除了煮茶的材料，几乎看不到其他的任何调料，所以与其说是厨房，倒不如说是他的工作间更为贴切。我每一日咧都五点半钟咧就开始起身，就大约系六点钟咧就出门口，咁啊翻工嘅时间咧就系七点，至到晚上咧就五点钟嘅，最迟都系九点半咧我上床休息噶啦。开七日工咧就休一日息嘅，咁喺休息期间咧我会喺屋企咧，即系攞唔同其他嘅茶叶咧，啊唔同嘅奶。去做一個配方，去沖一壺茶出嚟俾自己，去研發啲奶茶。離婚後的錢寶信就一直獨居在這套空租房中，他說排遣寂寞最好的方式就是讓房間裡充滿奶茶的香氣。再有就是下班回到家，他會經常像現在這樣玩會手機遊戲，然后才睡觉。其实咧，我都有谂过想退休嘅。咁啊，当我退休嗰阵时，谂翻转头，即系觉得好寂寞、好孤单啦，同埋你一日嘅时间咁长，你唔知点样去打发咯。同埋我觉得我自己都有工作能力，所以我唔想咁早去退休。2014年。港式奶茶的冲调手法成为了香港首批非物质文化遗产。2015年，钱宝信第一次报名参加奶茶大赛，就夺得了香港区和国际冠军。现在他有10个徒弟，遍布全国7个省市。最近的这些年，他都会不定期跑到不同的地方，帮助指导徒弟们参加比赛。我会将我自己，所认识。咁啊，毫無保留咧，教曬俾佢哋，冇自己一種私心咧，響度啊，唔會係馬馬虎虎咁樣沖俾你哋飲嘅。點解咧？因為始終都係手工藝，唔想將香港呢個奶茶文化咧，即係失傳咗。有人說，你和香港只有一杯奶茶的距離。也正是这杯奶茶，让钱宝信花了大半生的时间调制出属于自己的人生。好老实讲，都65岁啦，都有人请啦。咁啊，做嘢嗰啲拍档咧，都好开心嘅，认为好满足，一定要更上一层楼咯，唔好原踏步喺度啊。所以咧，我会不断咁样咧去学习。去研究，至到我即系冇能力再工作为止。我们拍摄结束的第二天，金茶王钱宝信就踏上了他的七省之旅，指导他在内地的徒弟如何撞出一杯正宗的港式奶茶。就像他在片中所说，他在用自己的一生去理解和冲调香港味道。郭锦棠依旧生意兴隆，唐姨每天也笑容满面，这也许。就是港人的气质，四位独自咽下，只将甜味留给这座城。感谢您收看今天的《凤凰大视野》，我们明天同一时间再会。